去哪里露营？有人知道吗？我们要去萨万，老板改了一个名字叫新萨万，我们要去看看哦。今天要开新帐哦，超期待。好饿哦，本来想说叶冲在路上看到有什么吃的就吃了，结果一路都是这样，连一间便利商店都没有看到。高速公路下来到现在哦，太妙了。往大湖的方向，本来以为这里比较热闹，好像没有也没有店真的是什么都没有。好像隐约看到 Seven 了，有 7-Eleven 的看棒了。向左转，买水、泡面。哦，沙漠中的绿洲到了。哦，最后了，这里有没有？高山青。对，我们就是跟着这个高山青退场。萨万有了，看到它的牌子了。Go。左手边。哇，最后一段路爆陡。看到牌子了，萨万。这里。哦。开了2个小时。哇，热闹哎！这是另外一个。哦，这是另外一个呀。哦，拍摄了。那个树林。哦，对，那个是森林系的。看到了。好，继续往前。民主有在门口迎接我们呢。哇，好久没来了。哦，对，介绍环境。对，这是外面3间是分室分离的，对，比较大间。好。谢谢。民主穿好厚的外套，外面真的蛮冷的。车子可以靠这个树旁边。哦，好，树旁边停的话，你后面也可以搭，这边也可以。哦，终于搭好了，饿死了，先煮了泡面吃。耶！我们今天第一次睡新帐篷哦，耶！我们搭了多久？这个帐篷第一次搭了快2个小时，有没有？我觉得应该。哦，快饿死了，可是很棒啊！哎，乱入。不是吃帐篷，我在说什么？吃泡面，等下休息了哦。吃帐篷。妈妈已经累疯了。哦，星星真的超美的，可是录不出来。明天再看看这个营区，很美哦。晚安了。哇塞，好湿哦，外面。早上好美哦。妈妈关不起来。我们早餐来吃这个海量干贝萝卜糕，好像很好吃哦，试试看。我好像锅子盖太小。吃的吧？对。对啊。可是刚刚没有移过来了，对不对？没有想说我拍照是这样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家是的，好像是。我刚刚在吃。先生。他只是要帮你切小碎的，它就是最小的是，把最多的。好好吃，而且罗宋法国面包哈。
就是想像罗宋，我觉得像罗宋啊，是罗宋，那个面包体硬要取法国，到底是为什么？因为它形状做长长的，比较高级，比较高级。对，这个是什么？这好像出现过第2次。蛋沙拉很好吃啊，可以。完成，好吃吗？它干贝丝咬起来真的很香哎。哦。让妈妈看，照一张耶！这就是我们这次开的新账。我们上次去福冈九州玩的时候，把它扛回来的。当时在店里考虑很久，真的是最后还是忍不住，一定要把它买回来。我跟你讲，这真的是太正确的决定了。这是 Coleman 的 MDX， 它好像是比较新款的。我朋友说是科技棉，这个叫什么 ？Top Screen。它的那个摸起来的触感超好，然后又不像真的纯棉的帐篷那么重。总之非常满意。我觉得让我最开心的、最喜欢的地方就是它内帐是用吊的。很方便，就是外帐搭好之后，你内帐掉就完成了。因为通常搭完外帐就已经觉得快要累死了，然后想到还有内帐就很崩溃。但这个就是吊一吊，3分钟不用，2分钟就完成，非常好。那其他的构造就跟 MDX 大同小异，就大家应该都很熟悉，就不用再讲了。来看看里面，遮光效果还不错，它上面有一个顶部，所以其实不会到非常的透光，但是又不会到很黑暗。我在说什么？就我很喜欢这样子的亮度，然后很乱啦。总之，4个人在里面睡，非常的空间足够。然后包包什么的还可以丢在旁边，终于可以好好睡觉了。我觉得这个营地最有特色的地方就是风景很美，然后场地非常的大。营主说他坚持只收6帐，因为以前他收到10帐的时候，他就觉得看起来太挤了，他很难受。但其实说真的，这里搭10帐根本一点都不挤，但他现在就是更简化到6帐，所以你看大家的距离非常的大，这是满帐的状态哦，请注意，现在这样子叫做满帐，是不是太赞了？然后它有这种很高的树啊，配上这个蓝天，真的太美了。这里是盥洗室。这边这些树啊会开花，都是樱花，所以樱花季的时候这里也是非常的漂亮。这个区域就可以在樱花树下露营。这是盥洗室，有2间厕所，然后男生小便斗，然后里面也有厕所，男女分开。外面这里有3间是比较大间的洗澡间，干湿分离，很舒服，很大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样子就是很舒服。然后这里面有淋浴的地方，很漂亮，也很干净。这里就是营本部啦，里面有冰箱，冷藏冷冻都有，但是没有饮水机哦。然后营主也就会睡在这里，营主人很好，也很好客，
有机会就可以来这里找他聊天，然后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他都在，大部分都在啦。这里就是入口处，从这边这样子进来，很棒吗？超大的。这里就是一个森林的景，里面营主有搭一些这样子的吊床啊，就可以在这里看着阳光，哦，舒服哦，超美的。太阳出来了，慢慢把山头染成金黄色，超级美。他们再继续玩泡泡。讲得很厉害哦。这边满帐的状态耶，小孩可以在这里玩球。我打蛋了。好，打蛋。哦哟，好，牛奶跟蛋都进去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捏，把它捏好，对不对？嗯，这样就会搅拌均匀了。要捏久一点。这个松饼粉真的是很方便，就只要打开原容器，倒牛奶跟蛋进去搅，捏一捏，让它搅拌均匀，就可以直接煮。Good， 可以。然后奶油涂一涂。这样够吗？好，可以。对，它就会自己下来。哦，你没有搅拌均匀哎。哇！哦，有。好，你好像都没有均匀哎。对啊。你再把它努力捏一捏吧。太厉害了，这个。它就是直接一个袋子，然后你把牛奶啊、蛋倒进去之后拉，香了，然后就可以做了。啊，这么大一颗松饼，我想说做大一点，比较不用做太多次。香哦！本来想要做很多小小的，可是就想说算了，一次做一个大的好了，这样看起来是比较过瘾。可以耶，可以，很像蛋饼哦。哇，武汉的。
做爸爸松饼快要成型了。OK， 好，开出开。哦，看起来可以呀、好，我们要进入森林了哦。Go！ 他也爱玩。这里真的太梦幻了。什么？为什么铁？我们爬上来，到了一个超美的地方。这里我们以前叫做秘密基地，也是同一个营组的营区。这边是只做包区，超美。下去就是神奇的地方。韩式的那种年糕肠还是什么的？年糕肠还是鱼板？年糕肠，年糕有一个带很香哎，有一种年糕的我不喜欢。年糕的味道。你为什么要说人家喜欢年糕？是我记错了是不是？他喜欢牛肉。你喜欢吃牛肉哦？差这么多等级，差那么多，你给人家乱倒。追求是有这个煮饭的过我们有程，林聪明哦，还会等一下还会然后你自己加鱼就对了，不要要它鱼头，对要鱼片，控混乱在里面鱼，头会太油，混乱对嘿它对对，很混乱我觉得这样比较清爽。对对对很好还可以夹子，这一群在干什么？夹一些东西起来，我觉得很好。许成亮，哦，这一锅，这肉还没放，这叫什么？寿喜烧，寿喜烧，赞。这个辣炖排骨汤这个就是要放完成，那个马铃薯已经融在里面，就很然后那一瓶酒拿来排一下，这是什么？但是肉会很快就韩式炒肉，炒肉，还有这个这是什么？香肠，香肠，你要让它汤汁收。韩式年糕不然那个饼，脱饼，这是什么？韩韩式韩式红蛋，硬是要韩式。洗碗的先洗碗，没有洗碗的就先去。我们现在来搞爆米花，爆米花器。你看那个爆米玉米粒在里面这样，然后等下就变爆米花了。来了来了，然后可以喷出来，很好笑。因为它一直转啊，所以里面受热很均匀。刚说出来的，我好疗愈哦，就很疗愈。它是鸡生论冷烫，对，都来。反沙糖水去沾它就对了，对，赞了。哎，再去爆一笼，许成亮换你了。下一个让我很有嚼劲。那我先放下来再剪。我让你到这个倒一个。哦，糖葫芦爆米花，原来是这样做的。
哎，为什么马怎么拉上去的？你拿反了啦！汤匙是长那样吗？抢时钟。大的烟，马上来做汉堡排。你说这个油不要浪费哦，继续用，那我们用来炸薯饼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我们3人份的早餐完成。弄掉了，不小心弄掉。超美的，里面中间那是墨西哥辣椒。对啊，因为我现在在做这个肉，就把肉拿去，但是有点硬，组合起来就变这样子。请大家知道。天气好的大营地就可以这样运动，很棒。你好，虫虫，在晒太阳吗？这是什么虫？其实我也不知道。这在吃橘子，很可爱，脸那么可爱呀。可爱呀！它是我爸爸。这里面是谁？你躲在里面可以包起来哦。我看，这是什么？蚕宝宝吗？哇！太阳出来了，赶快先把东西撤出来晒一晒。这个位置大概要到11点、10点半、11点才晒到太阳，所以可能会要比较晚走。晒一晒，收的差不多了，等一下就要来拆账了。谁来帮我摇一下哦？